大家好，这里是穷奢极欲，一个离不开钱的频道。相较于泰国、新加坡等国家，台湾朋友在听到马来西亚这个国名时，对该国实际面貌的认识可能相对陌生。然而事实上，马来西亚跟台湾却有相当深的渊源。官方数据显示，在疫情前的2018年，马来西亚来台的留学生超过17000人，相信不少朋友在求学的过程中，都曾有过来自马来西亚的同学。在马来西亚这个国家，华人占比仅不到1/4，但他们却很大程度地掌握着这个国家的经济命脉，乃至整个社会的财富组成。统计数据显示，在马来西亚，华人族裔掌握的财富普遍多于该国主要族群马来人以及其他少数族裔。摊开马国富豪榜前10名，华裔人士常年在榜上保持8到9个席位，甚至有人这样评价东南亚华人的角色：华人越多，国家就越富裕。然而，在马来西亚，华裔族群的发展却受到钳制，网络上更盛传马来西亚华人被刻意封印了政坛之路，才被迫将所有资源投入商场，借此杀出一条血路。在过程中，华人不仅累积了大量财富，也协助国家经济发展。除此之外，在不少人的印象中，马来西亚似乎存在排华的议题。本期影片就要来聊聊围绕大马华人的那些事。富比士2023年发布的富豪排行榜显示，马来西亚10大富豪中有9位是华人。乍看之下，这似乎说明了该国失衡的财富组成，但事实上，这在东南亚并不是新鲜事。同一份报告也显示，菲律宾10大富豪中有5位是华人，泰国则有6人，印尼也有7位，而新加坡更有8人，独占10大富豪席位。某种意义上来说，华人正控制许多东南亚国家的经济命脉。回到马来西亚身上，这里3400万国民中有将近700万华人，是该国第2大族群，仅次于绝大多数的马来人。根据马来西亚国家统计局疫情前2019年发布的收入调查报告，该国华人家庭平均月收入为9895令吉，高于平均值的7901令吉，自然更多过马来人与印度家庭的平均收入。如果看向历史脉络，那些在东南亚生根的华人社群确实也富得有理。时间拉回明朝时代，当时的郑和下西洋，自1405年到1433年间，连续7场大规模的远征航海，其中有5次拜访马六甲，开启了华人移民马来西亚的篇章。时间快转到鸦片战争以后，国力衰退的清廷战败，在双方签署的北京条约中，清廷允许外商招聘汉人出洋工作，而当时的英国殖民者急需大量人力开发马来半岛，许多华工就这样被送往半岛成为低阶工人。此后华侨南来大门开启，移工人数更是直线上升，华人社群很快就在当地落地。俗话说落地要生根，一开始这些华人移工以男性为主，他们本不打算在马来亚扎根，也让当地男女比例严重失衡。不过在经济大萧条后，开始有大批华侨妇女移民马来亚，地方社群迈入渐穷化的发展，男女比例也逐渐趋向平衡。时间来到2战后的冷战时期，随着殖民主义在世界各地消亡，华人也参与了马来亚独立与建国运动。自此，马来西亚华人正式以第2多的族裔，成为该国的正式国民。虽然现在说得轻松，但长达数百年的历史中，充斥华人海外移民的血泪，而这也为他们塑造出几点共通的特质：坚毅、勤俭、勇于接受挑战，以及其中一大关键，对教育的重视。放眼世界，许多华人移民第1代都奉行一个理念：再穷也不能穷教育。而这也正是大马华人的想法。除了拥有悠久的历史，由华人移民自办的华文学校以外，他们对子女的高等教育更是格外重视。值得关注之处在于，由于华文不属于马来西亚的官方语言，因此在马来西亚华人社群中，华文的教育议题已从教育课题上升到身份认同与国家认同的层面。在过去一长段时间里，华教也是大马华人眼中代表民族存亡的标志。一整个群体好几世代对教育的执念，培养出无数优秀人才，并在财富累积上起了很关键的作用。说到世代财富累积，我们不得不提这个国家不同族群之间的发展差异，而这一切又要追溯回英国殖民时代。时间拉回19世纪，英国的殖民政府为了稳定殖民地政经局势，对人口组成复杂的马来半岛采取分额制制的经济政策，其中华人主要从事矿业与商业活动，马来人从事农业与渔业，而印度人则从事橡胶种植与割胶业。当时这么一分，就为不同族裔接下来近100年的发展打下了不同的基础。
相比之下，从事商业与矿业的华人靠着勤奋努力的民族性，累积出更多的经济资源，而骨子里的华人文化观念更让他们格外重视教育。有了资源又愿意投资教育，使得华人累积财富的能力高于其他族裔。更重要的是，他们借此建立起一套能持续前进的成功模式。然而，这样的脉络虽然带来经济上的成功，却也成为华人的软肋。相对于过半数的马来人，仅不到1/4人口的华人，在整个马来西亚独立建国以后，仍时常面临主流族裔的挑战。再加上教育与语言常年的歧义，导致族群间更加敌视封闭，而这个风气又与西马来西亚格外明显。时间拉回1969年，马来西亚爆发一场种族冲突，延续了几个月之久，史称513事件。在当年全国的选举中，反对党得票首次超过联邦政府，而之后在首都吉隆坡的庆祝过程中，对立派系被激发不满。在5月13日当天，两派人马在街头短兵相接，形势快速演变成流血大暴动，导致马来西亚进入紧急状态，时间长达2年之久。之后官方将此次事件定调为马来人与华人之间的种族冲突，而背后的主因直指当时各族之间政治与经济能力上的巨大差异。然而多数华人却持不同的看法，认为本次事件的本质就是一场马来人针对华人展开的种族屠杀。因为事件中华人死伤人数远高于马来人，光是官方报告中就记载了143名华人死亡，受伤人数更是不计其数。相对之下，人口占大多数的马来人只有25人丧命。事件爆发之后，虽然联邦政府将施政路线从过往的激进民族主义改为温和的改良主义，并试图消除各族裔在政经能力上的差异，但这也带出本期影片最后一个重点，那就是备受争议的华人富裕论。华人富裕论又称华人有钱论，是马来西亚部分政治人物用来分化种族的论述基础，藉由将华人描述得更富有更有钱，同时扁平化背后的脉络，让其他族裔对华裔产生负面的观感，加大族群间分裂对立的力道，以此换得所属党派的政治利益。而大马的前首相马哈迪穆罕默德正是奉行这套做法的代表人物之一，他曾公开喊话，表示大马大部分的华人都是有钱人，而政府将持续进行扶弱政策，协助大多数的马来人脱贫，避免他们与更富有的华人产生冲突。在另一次公开谈话中，马哈迪还批评该国的华人富有程度太过失衡，使得国家面临不健康的处境。然而看在大马华人眼里，他们勤奋工作，努力打拼，耗费无数资源在培养下一代，当然富得有理。反观马来人，该族群向来以乐天著称，说好听点是乐观，但常交手的朋友多少也知道，他们的懒散程度真的令人印象深刻。这也难怪华人会对此感到不公。总结来说，大马华人普遍勤奋努力，也重视教育，在历史脉络的影响之下，他们建立起累积财富的成功模式。然而作为相对少数的华人社群，这也成为他们的原罪。至于这一切未来会如何发展，就让我们继续观察。好了，这集的穷奢就到这里。对这个话题有兴趣的朋友，不妨在下面留言聊聊你们的想法。喜欢我们的话，可以加入频道会员，除了可以使用可爱的穷奢君贴图，还能支持我们维持日更创作。期待你的加入，拜拜。